Hunters, open the door, please.这个世界需要温暖和爱，熊猫是爱、欢乐、和谐和自然的一个代表。我想通过传播熊猫文化，把爱和欢乐传播到全世界去。熊猫的故乡在中国四川，峨眉山又是四川非常著名的风景区。我们想通过峨眉山这个窗口，把熊猫的爱和欢乐播撒到全世界去。我这边的酒店呢，是用熊猫文化作为主线贯穿的。从庭院到过道，到雕塑，到房间的，都是用熊猫来装点。每间房都不一样，每间房的主题也不一样。比方说，你进到房间，你会看到我的熊猫。从床到床头柜，到衣柜，到电视墙，所有的造型，包括你们穿的熊猫的睡衣、拖鞋、洗漱用的东西，全部是熊猫的。也就是说，你一进到我这里，就进入了熊猫的海洋。这是你在其他地方体验不到，也是绝无仅有的。所以说，我们说这是全球首家。在我看来，熊猫是属于中国的，那更是属于全世界、全人类的。我们会以这家店为这全球首家，以此为基础，然后我们会开到全世界去，伦敦、巴黎、纽约，我们都会来的。我来自中国，属于全世界。